心灵的游牧民族，在这个谁都不管谁的后现代社会里，每个人的心灵都是游牧民族，成长的过程就是寻找的过程，每一颗漂泊的心灵其实都在寻找生命的绿洲。本节目由真耶稣教会台湾总会制作，欢迎收听。亲爱的听众朋友，我是阿弗拉，很开心又到了我们每周一次的空中聚会。在不久之前，阿弗拉参加了教会所举开的灵恩布道会，听到台上的传道者这么说，他说每个人都拥有一个心灵头盔，这个心灵头盔可以维护人生存的意志，这个心灵头盔就是主耶稣。亲爱的听众朋友，你有这顶坚强的心灵头盔吗？能够保护你不受外界的打击吗？传道说，当一个人放弃了神，他也必放弃自己。如果你也有过放弃自己的时候，请你别忘了，有一位神，他不曾放弃过属于他的每个人。今天要播出的是602集《小人物悲喜》，荆棘里的百合花。我们邀访到的是望美真耶稣教会的田吉雅云姐妹，也就是田水木传道娘，她将与我们分享认识真耶稣教会的过程。田传道娘在读小学的时候，全家从部落信仰转为基督教的信仰，她的哥哥也是现在真耶稣教会的传道人吉明春传道，在当兵的时候罹患了严重的肺病。田传道娘身为护士，看见哥哥因为肺病日渐消瘦，明白哥哥的病是难以医治的，但是母亲不愿意放弃希望，天天到教堂为哥哥的病祷告神。传道娘也跟着母亲一起去教堂祷告。不久之后，哥竟健康的返家，家人看到非常感动，尤其是传道娘和母亲更是开心，认为是他们多日来的祷告蒙主垂听。可是这时候哥哥却告诉他们说，我的病好不是因为你们的祷告，而是因为我相信了真耶稣教会，是用真耶稣教会的祷告好的。因为这一句话引起了家中的信仰革命，也成为传道娘归入真耶稣教会的契机。信仰真耶稣教会为什么会成为家庭革命的原因呢？究竟真耶稣教会在当时部落中有什么样的传闻呢？聆听完优美的诗歌之后，我们将与田传道娘一起来分享荆棘里的百合花，关于一段早期真耶稣教会与小女子的生命故事。跟大家分享的诗歌是一路有你，歌词是这样写的：欢笑的时刻你与我同在，忧伤的日子你在我身边，漫漫人生路你未曾缺席，无论喜与忧你在身旁。一路有你亲爱耶稣，一路有你同行同伴，一路有你亲爱耶稣，一路有你同行同伴。生命长廊那一端，远远地有你迎候，深知灯火微弱时，默默地有你陪伴。死亡的冷河不再害怕孤单过，生命的凯歌依旧昂扬声声唱，因为有你亲爱耶稣，因为有你同行同伴，因为有你亲爱耶稣，因为有你同行同伴。生命，你未曾缺席。
是望美真耶稣教会的田水牧传道娘，先请传道娘跟大家打声招呼。哈利路亚，各位听众，大家平安，大家快乐。我是田吉雅云姐妹，在这里与大家分享神的恩典、神的作为，非常的感谢主。田传道娘，你其实是因为哥哥病得医治来信主的。那时候哥哥跟你传这个福音的时候，你为什么会相信真耶稣教会？因为当时我们原本就信长老会，在长老会当中，我一直以为长老会是得救的教会，而且末世的教会，唯独长老会是我所相信不疑的教会。结果我哥哥他说我的病好起来是因为我常常祷告，靠着祷告好起来，我们就很高兴。尤其我妈妈每天早上三四点凌晨到教会去祷告，一祷告不止一个小时。后来我也是一样，一直为她，然后全家人都为她祷告。一听说她的病因为祷告好了，我们大家都很有成就感，以为我们的祷告达到神面前。结果我哥哥说不是，我信了真耶稣教会，真耶稣教会有圣灵，就因为圣灵的祷告，还有很多的信徒帮忙的代祷，我的病就好了。我们一听到说信真耶稣教会，非常的不高兴。为什么？那时候你们对真耶稣教会的想法是什么？对，很有排斥。因为我四年级，国小四年级，就长老会天主教先来到部落传福音，结果四年级五年级就听到有这个真耶稣教会，后来的结果又听说真耶稣教会犯邪，有鬼，他们会祷告会发抖，因为我们也知道我神经病就是会发抖嘛，那我们以为真的是犯了鬼啦，就很怕。那父母亲教会的牧师啦长老讲道的时候都一再的跟我们说绝对不可以跟他们接触，任何真耶稣教会的信徒甚至他们的家不可以进，因为他们有邪灵，所以我的父母一再的叮咛我说到学校，因为我们要走一个小时的路程才到国小，罗纳国小，绝对不可以接近真耶稣教会的小学生，一起嘛，一起到学校嘛，只要真耶稣教会的之前的常常在一起玩的同学，或者是学妹和学姐，只要接近我，我就马上好像看到鬼，马上溜掉，要不然让他们先走，或者是我先走，完全不可以接近他们。结果甚至我也有同学跟他们是真耶稣教会的同学，也从来不跟他讲话，他在我前面坐着或者是经过，我当没有这个人，这样子非常排斥。那哥哥跑去信了，对，信了以后我们都很不高兴，所以我妈妈就很生气，就拿那个找绳子说我要吊死，我要自杀，我嫂子说你这样我要跟你离婚，她的娘家在高雄嘛，她就回娘家两三个月都不回来，说不要这样的丈夫犯邪，
我也是不高兴，我说我们原先信的教很好，为什么你要离开，为什么要到真耶稣教会。当然我们的意思说我们一家人兄弟姐妹同一个教会是最好的嘛，对，不要分开。所以我就给我哥哥说，为什么要到那个教会，我们原先的教会对我们很好，我们的亲戚朋友都在那里，那在真耶稣教会一个朋友都没有，甚至不要说有亲戚，都没有人信那个教，为什么要信那个教。后来我非常不满意，我哥哥说，妹妹你不是信教我想要到天国吗，我说对啊，我想到天国，那到天国一定要到真耶稣教会你才可以进天国。我就说为什么，他说你没有信真耶稣教会你进不得天国。我就很纳闷为什么有这个话那么严重。后来他就说你看嘛圣经，他给我看圣经，马太福音第三章十三节到十六节里面说主耶稣受洗，他说主耶稣是神，他没有罪，为什么他要受洗，他请那个施洗约翰说请你给我为我受洗，约翰说我连解你的鞋带都不配，你为什么反倒过来到我这里来。主耶稣说我们尽主般的义，那主耶稣又从水里上来，我听到我哥哥这么一讲说主耶稣从水里上来，我看了金姐啊，对啊，之前也有听过牧师常常说主耶稣从水里上来，那可见真的人没有进水怎么从水里上来。对，这一句话打动了我的心里就开了，这个叫非得信不可。可是我又想到我先生之前就给我说，你如果跟你哥哥一起信我不要你了。先生知道哥哥去信了？知道了，哥哥比我先信一年，所以这个谣传早就有了，所以我先生就给我说你如果信那个家我就不要你了，不要我这个话非常的严重。对，为了宗教就不要我，真的是。而且你们都是信耶稣。对，而且我们的婚姻是一个外国美国维牧师给我们做媒的，我觉得这个实在太严重了。但是想一想，我如果不信真耶稣教会我不能得救，那我损失太大了。我这个原因是在我父亲，我父亲小的时候，他说他三岁，我的祖母过世了，那祖父一个人带十一个小孩，我爸爸第十一个，结果我爸爸六岁的时候我祖父生病了，那以前非常不文明的时候嘛，没有医药没有医生，那种没有文化的时候，生病了就请巫师来给你看病，如果巫师看了还是仍然没有好起来，就注定你会死了，因为没有别的办法。对，不像现在医药，这个医院很小还不够大，我们找大的医院，就还可以，甚至有的人就移到国外去治疗，很多管道嘛，一寸不是。就我祖父很难过，巫师看了都没有好，那注定他爬不起来了。可是有那么多小孩要做。对，那么多小孩，以前的小孩女孩子大的就十岁以后就人家要就给他嫁人了，就童养媳妇嘛。那我祖父说最可怜的是我爸爸，才六岁，最小的一个。对，后来他就想好，我死以前就请巫师给我看十一个小孩的命，如果他稍微知道，他就安心的离世。尤其我爸爸他最疼最心疼，就十一个都叫来到巫师面前就算命，那巫师从大的看起，就到最后一个的时候，他的手一按在我父亲的头上，就好像触电那样子，手就跳开了，就说哇这个孩子不得了。那我的祖父说为什么，他说这个孩子是将来回到神的家里去，
他是神的儿子。那我祖父说怎么会是这样，那我其实我爸爸都听得清楚他们对的话、对话，虽然还小，对、他听得最清楚，对、就巫师说，在我从一开始当巫师吼、一直到现在，那个巫师那时候已经很老了、已经看了上千个甚至上万个人吼、从来没有像这个孩子一样、很深深的知道就是神的儿子、就他说将来我父亲会到神那里去。我的祖父就抱着我的父亲说，那这样就好了，你既然是神的，将来回到神那里，神要你，神喜欢你，我就放心了，你不会是做坏人，你会做好人，因为神时时与你同在。所以我爸爸把这个话都放在心里，结果我的祖父真的死了、我爸爸六岁那一年就死了。不是我的父亲一直说我是神的儿子，我是神的儿子，所以他的一举一动都不敢跟别人一样、他就告诉自己说，对，我是神的儿子，我不能做和他们一样、不听话了，行为不检了，我不能做这样的事情，要不然神不喜欢我，或许我不会就不能回到神来，对，就不会、得神的、喜悦。他一直给我们说我将来会到神的家。我就问我爸爸，那时候我记得还就3岁，我就问爸爸，你怎么样才可以去神的家，我也要去。他说你不能，因为神没有说你可以去。我说那我要怎么样子才可以去，他说这个我也没有办法，因为以前巫师讲说我可以去。就我一直很羡慕我爸爸可以去，对，可以去神那里。所以我爸爸说你要乖乖、不要做坏事，你就可以去。我就心里面也是常常说，不要偷东西，不要做什么坏事，才可以到神那里。结果我9岁，国小3年级、4年级就外教会就来了，天主教也来，长老会也来，刚刚来到我们那里，就很多人要抓住，要信这个教。为什么呢？因为刚开始的时候，我们那时候的生活非常清苦嘛，他们外国人来传福音。有带配给品、面粉啦、生活家用品，对，干粮啦、牛奶啦、什么很多东西，还有衣服。结果几乎部落的人没有人没有信，对，都是分掉了。有的夫妻你信那个，我信这边、这样子，两边都可以领，两边都可以领。就这样子大家都信了。哥哥拿出圣经与传道娘分享的时候，传道娘的心有如被敲醒一般，她明白这一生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抓住主耶稣的应许。世界上的一切都会过去，只有耶稣应许的永生是永不改变的。阿弗拉要跟大家分享的诗歌是你配得荣耀，歌词是这样写的，你真配得荣耀，配得尊贵，主，我举双手敬拜你，我要尊崇你圣名，你真配得荣耀，配得尊贵，主，我举双手敬拜你，我要尊崇你圣名。你本伟大，你行伟大的神迹，无人能与你相比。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你真伟大，何等伟大。配得尊贵，举双手敬拜你，我要遵从你生命，你本伟大，你行伟大的神迹，无人能与你相比。
兴趣哦，可是又不知道怎么入门呢。你可以参加圣经函授课程啊。真的啊？那怎么报名？只要写下姓名、电话、地址，寄到台中邮政66-21号信箱，很快的，你就会收到第一课的课程了。赶快去寄吧。嗯。圣经函授课程能循序渐进地引导您，更了解耶稣基督的福音，得到生命的滋润和来自信仰的力量。本课程完全免费，欢迎来信台中邮政66-21号信箱，请注明参加函授课程。愿神祝福您。小伟，为什么你们教会的洗礼必须到郊区有河水或是海边的地方呢？哦，因为要在河水或是海边那一种流动的活水受洗，才有赦罪的功效啊。而且这样子才符合圣经的教训和耶稣的示范。可是洗礼不就是你们基督教会入教的仪式吗？哦，不是的，它不只是仪式，每个人都必须要悔改，信靠耶稣，并且奉主耶稣的名全身受洗，这样才能够有功效的重生哦，并且能够和神重新和好。哦，既然活水洗礼是跟每个人都有关系的，那我希望能够有更多的认识。好啊，你可以到你家附近的真耶稣教会，更深入的查考这方面的道理哦。真耶稣教会随时都欢迎您，一起深入的探究圣经的教义和人生的方向，愿神带领你。请洽协谈专线咨询04-2245-2995 04-2245-2995。愿您平安。心灵的游牧民族。
Hello， 亲爱的听众朋友，我是阿布拉。我们即将进行的是602集单元《小人物悲喜》荆棘里的百合花。今天的来宾是望美真耶稣教会的田水木传道娘，我们将与田传道娘一起来分享关于一段早期真耶稣教会与小女子的生命故事。我跟我哥哥跑去看外国人来传福音，很羡慕呢，怎么有那个眼睛蓝色哈、没有看过这样，对，很特别。而且他们传福音说来信耶稣可以到天国，可以到神那里，耶稣爱我们。这样听后回到家里告诉妈妈说我要信那个教，我要到天国。我爸爸说他去神那里，神那边就是耶稣嘛，那耶稣的家是天国，那我也要到天国才会跟爸爸住在一起。那我爸爸说不要信那个教，我们的祭司也是一个教，不要离开。结果我妈妈就被我们孩子感动了，我的舅舅也信长老会嘛，我妈妈说好了，我们也信好了，我们信长老会。我的舅舅阿姨都是信长老会啊，就我爸爸也跟着信，但是几很多的家族了，自己的宗族都不答应我们信那个教。后来这耶稣教会来了，来了以后信的人很少，因为他没有配给品，对，没有诱惑的东西嘛，而且信那个教纯粹是身上有困难的，治不了的，就真的唯一的希望是到了试一试到真耶稣教会祷告看看。那是那时候你们大家的想法吗？就是如果病得很严重，那个是别人的想法，别人的想法，我们是往往是不可能会想到他们那边，因为我们想就已经看到就已经吓害怕，对，不敢接近。后来那些早期的信徒，我问过他们怎么会信这个教，因为我在长老会的时候，牧师啊，教会的长老常常说，我们要学真耶稣教会，很大的信心。他们哦，我们叫他来教会一起分配起，不来啊。他说，他们还说信耶稣不要靠那个食物，我们靠的是神的得救的话。这么有信心，真的这个信心我们应该要学习。我们听到这个道理，我就知道说真耶稣教会很有信心，对圣经很热忱的。结果我们对他们知道有信心，但是还是没有办法接近，因为怕那个鬼会跳到我们这里。我妈妈说，你如果不小心跟他们坐在一起，然后那个鬼跳到你那里，以后你一直抖，很怕啊。这个当然不了解的时候，对，不了解嘛。可是我哥哥跟我这样讲说，你如果没有信真耶稣教会，你不用想进天国，不可能了。你没有来信真耶稣教会，怎么可能你可以得救？对，要信真教会，要受合法的洗礼，就是主耶稣受洗，带到约旦河去受洗，有活水的泉源，跟主耶稣一样，这样的祷告才是合法的。这样子，我哥哥又比喻说，你看我们在长老会受洗的时候用点礼的，就在头上一滴而已，那如果是以这个来解释的话，那我们一身很脏的身体，我们要洗脸，我们要洗澡，就一滴的话，那全身没有洗干净啊，就单单洗脸也不够，要全身洗才干净，罪就是包在我们全身，所以如果要真正的合法的洗礼，就是像主耶稣一样，就全身入到河水里面，从水里出来就是完整的一个新造的人，而且是没有罪的人，这样子要受这样的受洗你才可以进。不但你受洗还要得圣灵，因为圣灵是我们进天国的凭据，还像一个票一样，对啊，我们一个人每一个都有一个国家的身份证，一个国家的一个证明，对，如果你没有身份证就不能在这里，就算你从哪一个你是住在这里的，你没有身份证，没有办法证明你是本地人，对，
对，嗯，所以一定要有证明，神的儿女他一定会给他证明，嗯，就是圣灵，嗯，为什么这耶稣教会有圣灵？因为他完全遵照圣经，遵照圣经，所以神喜欢你，你遵守我的话，嗯，他喜欢我们遵命，所以他特别给我们一个记号，给我们圣灵，就是做我们的证据，就像父母一样，他要把他的遗产要给自己的儿女一样，要听话的儿女，对，听话的儿女嘛。他也说，我们教会有挂耶稣的名，高高挂耶稣的名，外教会没有，那其他的都不是神的名，神会承认这个教会吗？哎，他这样讲，我真的心都开了，嗯，但是有一个阻挡，就是我的先生会不要的。对，因为你已经结婚了，对，嗯，因为他说要离婚了，嗯，如果你信这个教要离婚，对，我的心里非常挣扎，嗯，挣扎，结果我还是想进天国，嗯，我心里想现在活着，嗯，才就几十年，将来生命的归宿是永远，对，那我们现在要分辨，我要选择要进天国吗还是要下地狱呢，嗯，现在就要分辨，现在我要选择，那我如果我的选择要受到婚姻的关系来阻挡的话，那不划算，嗯，所以我先生一再的，劝我说，你如果真的爱我，你就跟我一起下地狱，我说不划算，哇，地狱是永远受苦，天国是永远享福，那我给我先生说，你就跟我信嘛，我们将来在天国还会再见面，对，我们在世界就算恩爱一百年，还是要离开世界，所以不要这样子，我的心里一直执意说我要进天国，所以我受了洗，得了圣灵，我从一开始慕道到得圣灵，就一共128天才得到圣灵嘛，是，你也非常认真的去，对，非常认真，晚上半夜一醒过来就起来祷告，我自己很难过，如果我没有得到圣灵的话我怎么办，还好得到圣灵，隔天我就受洗，这个两方面我都得到了，所以不但我这个神的恩典得到了，我默许神说不管我遇到什么我一定追随到底，一定离开世界的那一刻我还是紧紧抓住神，我一定要得救，就是我抱着希望，我什么都不求，我只要得救就好了，所以我再怎么样遇到，我都不在乎，我只要得救，因为神也很爱我，用很多的方法来保护我，用很多的方法也看到天国和地狱，就让我更明白的分辨，我选择的是天国，我不要下地狱，所以其实对你来说信仰是你人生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对，最重要，非常重要，甚至我认为说世上没有一件工作比得上做圣工的一点点，因为一切的事情是神给我们的，但是做圣工还有圣工很多，包括奉献很多很多事情，哪怕是一点点做圣工都是记在神那边，而且神喜欢的事情，传道娘跟我们提到父亲他因为有巫师跟他说他是可以回到神那边，那我很好奇的是后来传道娘你的父亲有没有真的来信真耶稣教会？感谢主，当我的父亲50几岁的时候，就我们一起信长老会，信了10几年，而且突然间我哥哥前半段有提过，他因为是生病，得了第3期肺病，就这样子，在医生的眼里说他已经尽力了，但是没办法。那可是有一个弟兄就鼓励他信真耶稣教会，有疫病赶鬼的能力，而且有神同在的证明，有圣灵的凭据，我哥哥很好奇就去听，结果真的因为参加灵恩会得了圣灵，又隔天也受了洗了，他的病就这样子立刻好得很，非常明显，而且他
搬家出院，就在家里疗养当中。我们全家因为他新增加会非常的不满意，后来就这样子闹了家庭的不和睦。因为我哥哥新增加会，当我哥哥给我传福音的时候，我非常深受感动。我认为将来我的父亲要，巫师说他要到神那里，我也要到神，我也喜欢到神那里，就是所谓的得救进天国。那我的父亲那个时候就他一个非常明理的说，你们为什么会生气，他病好了我们应该是非常安慰的事情，为什么我们反倒是不高兴，骂他为什么要信那个教。那如果是有这个能力，我们要理当应该要相信，这样才对，为什么反而要生气。结果我跟他讲这个真耶稣教会实在是跟我们原先信的非常不同的地方，真的很明显有圣灵，圣灵不是可以看到用钱买的，圣灵是神是给谁谁就有圣灵。所以我们如果守住神的话，神就会喜悦我们，就会给我们圣灵。如果我们不照神的话去做，当然他不给我们圣灵，因为我们不听话嘛。那我爸爸说，那你去去听看看啊，我以后会跟你们去这样讲。在这个当中，我们在原先的长老会信的时候，我爸爸什么都没有感觉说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当我们信真耶稣教会，我爸爸得了圣灵以后，他恍然大悟地说，原来巫师说我会到神那里去，原来是我会信真耶稣教会。感谢主，他得了圣灵以后，在真耶稣教会得了圣灵以后，他就是很笃定地说，原来巫师说我将来会回到神那里，如果我今天没有信真耶稣教会，我就没有这个福气，因为在其他教会没有圣灵的同在。那我今天信了真耶稣教会，得了圣灵，我真的从心里真正的知道我真的是会回到神那里。感谢主，这是我父亲生平77年当中他唯一就是想望的是将来要回到神那里。感谢主。所以从小，我记得我从小3岁以后的事情，一直到现在65岁，我一直就是一心一意的说我的人生就是要到天国。所以再怎么样子遇到生活上的折磨，或者是生活上的坎坷，我都不会忘记要到天国的那个要极尽天国路的那个想法。所以在我的心目中，我一直把我父亲的思想跟理念也是做我生活的标准，在我的心中认为我也这样子指导我的孩子。世界上没有一件事情难倒我们得救的路，不要因为其他的种种的不愉快的事情来阻碍我们得救的路，甚至婚姻不能因为婚姻的关系阻碍了我们，挡住了我们得救的路程，做一个障碍。不管是怎么样子，这个得救是我们要努力的。读复校的时候，就在外教会外国的一个教师教我们唱一首歌，就是说永远永远天堂和地狱都是永远，但是你要在哪里过永远就看你自己要选择。这首歌我到现在都还记在心里，因为圣经也是这样说，要进天国是现在要选择如果我们选对了，我们就是有这个福气，不要一时得意而忘了天国的路，那是不对的。所以现在很多诱惑的地方网络也好公共场所啦，很多很多，这些都是值得我们警惕。而且我们能够时时以祷告在神面前祷告，求神带领，相信神一定会一步一步的
让我们小心的走天国路。我父亲的话就在圣经里面诗篇第22:9-10里面说，当你是叫我出母腹的，我在母怀里，你就使我有依靠的心，我自出母胎就被交在你手里，从我母亲生我，你就是我的神。感谢主。任何哪一个人都是神所要的，所关怀的。我们的生命胜过你赚了全世界的金钱，所以我们要守住我们的生命，就等于是我们爱我们自己，不要让我们自己下阴间，这是多么不幸的事情。在世界要过几十年，那是不长的时间，将来在天国快乐无比的生活，那就是很有价值。那在节目的后面，传道娘要跟我们分享她最喜欢的一节经节给我们听众朋友。脑海中常常有一句神的话，经常常常去默想，就是神给我们真正的祝福，就是在写在约翰一书2:25里面说，主所应许我们的就是永生。他真正的应许给我们走的路就是要永生的路。虽然在世上得到很多的祝福，家庭兴旺啦，发财啦，做什么很各个行业很多人都很成就，但是永生的应许是我们自己去把持。对，并不是说因为圣经里面神真正的应许给我们的是永生，永生是永永远远在神的国度里，就是神为我们预备的圣城里面我们要有份。虽然圣经里面说得救的人很少，但是希望少之又少的当中有我们的存在，这个就是我所期盼，而且一时一刻都记在我心里，希望我这个允许我能够得到。世上的福气是短暂的，对，将来得到神真正的允许就是永生，这个才是我所爱慕而且每天所渴慕的。希望神给我也给大家永恒的允许就是得救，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对，这才是最真实的。对，的时光总是过得很快，今天阿弗拉能够与传道娘分享这么美好的生命见证，让阿弗拉觉得时刻都很感谢神。亲爱的听众朋友，如果你对节目有任何的感想和建议，欢迎来信或上喜信网络家庭与我们分享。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节目，也欢迎来信索取节目 CD，也可来信索取圣经函授课程。来信请寄台中邮政66-21号信箱，传真04-22436968，节目部将尽快为您处理。希望大家一起认识耶稣的美善恩典，为自己生命戴上心灵头盔。谢谢你收听今天的节目，愿主耶稣与你和你的家人同在。我是阿弗拉，我们下个星期见。圣灵小品文。I will love you more than me and more than yesterday. If you can but prove to me you are the new day. 圣灵月刊354期，作者蔡恒忠，主题父所赐给主的人。伯塞大的野地散开以后，众人彻夜难忘那才经历的惊喜。日头平息，上万的群众在野地，没有什么劳力付出，
竟意外地参与了五个饼两条鱼的神迹，所有的人吃饼得饱，餐后剩下的零碎倒比原有的还多，完全的有余。此刻有什么事比将这一位赐饼的先知留下更要紧？于是清早起来赶到海边，在那分饼的地方到处寻找主耶稣，四下不见有主，只见几艘从提比利亚来的小船，他们随即上船渡到对岸，来到加百农，总算在会堂里找到他。他们想望主行神迹，让他们像摩西时代的祖宗般每天得享天降的食物，如此他们就信他。但主告诉他们，不要为那必腐坏的食物劳力，要为那存到永生的食物劳力，而他自己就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生命之粮，是赐生命给世界的。人找主往往有自己心中想要的东西，就像当时的众人想要从此每天有不劳而获的饼，而主有他要给人的福气内容，不见得迎合人当下的期许，却是他认为真实有益于人的。我们心中所欲常常是眼前贴身及时的需求，想得太强烈时会看不清他所预备那持续而长远与生命攸关的赏赐。信仰是以神为中心，而不是绕着人自己的理想兜着转，而在了解神所要给我的是什么。比如雅各和约翰的母亲来拜主耶稣，要的是让他的两个儿子在他的国里得尊荣，谁知主要给的是他的杯。信仰也不在我想做什么，而在神要我做的是什么。比如约拿先知，纵有十足的理由不去尼尼微城，神的意思却是要他去呼喊，使那外邦敌城可以逃过灭亡。当一个人的信心是以自己为中心时，偶尔会对圣经中的一些叙述存疑，对神的有些作为不能接受。神以古圣徒和先知的话语告诉我们他是谁，以旧约选民和初期教会与他交往的历史，让我们看到他所喜爱的人，也看到惹他厌烦的事。我们不能凭着自己的逻辑和好恶为自己创造一个可以让自己接受的神，人必须到主这里来。约翰福音第六章37节到40节记载，凡父所赐给我的人必到我这里来，到我这里来的我总不丢弃他。猜我来者的意思就是他所赐给我的，叫我一个也不失落，在末日却叫他复活。到我这里来，当时众人岂不是来了，而且是渡海四处寻觅而来。这些人毕竟因主一篇生命之粮的讲道听不下去，弃主而去。尽管曾费尽心力才找到，却发现这不是他们心中所塑造的那一位，而他们终究证明自己不是父所赐给子的人，因为听不进神的教训，也不愿意学习。一个人能到主这里来，是因父将他赐给主，是神的拣选，神的作为。他是主人，我是器皿；他是窑匠，我是泥。不是人的配得，而是蒙神的恩赐，受他的吸引。这样蒙召的人，行事为人必与蒙召的恩相称。凡事谦虚、温柔、忍耐，可以盼望神的荣耀。对这样的人，主的救恩没有缺漏，一个也不失落，必然拯救到底。我愿是被赐给主的人。真耶稣教会西元1917年在中国大陆成立，为真神在末世借着圣灵所启示的基督徒属灵团体，以回归圣经并延续使徒时代教会的精神来传扬得救的全备福音。
初期的传道工人，在圣灵的带领下，以真理和神迹奇事的彰显来证实所传的福音，以能亲近耶稣，得着救恩。短短的几十年间，福音迅速地进展，包括整个中国大陆及台湾。直到今日，福音也传达全球各地。欢迎您亲临各地真耶稣教会查考全备的福音，共享生命之恩。阿喜，好久不见，你要去哪里？我今天要去教会。哎，今天是星期六，又不是星期天。我们真耶稣教会都是在星期六守安息圣日的哦。哦，真的啊？那你们都去教会做什么？很多啊，我们会唱诗赞美神，还有听圣经的道理，还有很多很多。哇，听起来让我也好想去哦。在哪里？在哪里？我可以跟你去吗？可以啊，你可以星期六安息日的时候跟我一起去教会，我们在各地都有真耶稣教会哦。你可以上网搜寻喜信网络家庭，网址是 joy.org.tw。 哦，我知道了，我现在就去 joy.org.tw。 欢迎您到各地真耶稣教会与我们一起参加安息日聚会，愿您平安。我的心是一只鸟，飞行介于黄昏与破晓，阳光下最终。